原来这艘渔船的船员都已死亡，甚至有人还失去了双眼，这犹如地狱般的景象，促使拉希三人快速远离。船长给出猜测，他们可能都患上了海热症。求救计划失败，三人沮丧地回到渔船，可不曾想渔船竟又可以发动了。远离诡异之地是一件欣喜的事情，可身为海洋博士的拉希却不这样想。他认为动物不会缠上猎物又轻易放走，仿佛为了验证他的说法，驾驶时传来通讯。可船长却不以为意，他笃定这必然是一大片鱼群，只要这时候撒网，必定收获满满。船长妻子抵不住诱惑，随即下达撒网命令。许久，渔网收回，里面鼓鼓囊囊一整袋。拉希忐忑地看着这一切，可当渔网散开，竟全是价值不菲的4尾鱼。船员们看到这一幕，终于放下心来，殊不知危险已然逼近。晚上，全员们正围坐一起吃着庆功宴，可一个船员竟对拉希说道：“众人不可思议地看着